给了我爬光的眼，同赤裸，是凉的，是暖的，我只能仅凭直觉揣测。爱情是如雨，造化我。情丝缠执着，我不为这世间众生如何待我，冲破挣脱，何以变成些善恶？曾有片刻碎落，以爱问向日河。我的存在不会因情节而予以残破。几日不见，你也开始称孤道寡，真是令人刮目相看。上次见你还是威风凛凛的叶小将军，短短几日，将军憔悴了。若我现在杀了你，或者将你活捉带回去，我叶家又要添一笔功勋。那你大可试试，看看究竟是会平步青云，还是圣王会忌惮你功高震主。后世兄弟不妨再论。我今日斩了你，倒是为天下除害无疑。叶青羽，孤也是在圣国为治多年，圣王生性多疑猜忌，你我都十分清楚。叶家早已是危如累卵了。雷霆雨露，俱是君恩。我叶家是圣国子民，不是你一两句话就能挑唆的。的确，叶家的一切本就是拜他所赐。若只是叶家受了些委屈，你叶青羽不是不能忍受。可是这天下有多少百姓如同在叶府为婿时的我一般，一无所有，只能任人摆布。圣王根本不在乎他们的死活。若叶家只满足于安享君恩，任由这庸懦短视之人继续胡闹下去，天下百姓的生活只会更加困苦艰辛。叶将军，孤细细看过这些年加冠的战报，每临战事，你都身先士卒，绝不让士卒白白枉送掉性命，所以这加冠才能将士一心，雄踞于此，成为圣国的屏障。说这些又有什么用呢？两国相争，我不过是君王的手中之剑。将军妄自菲薄了。两国相争，所行之道视为霸道。可是叶将军，你无论是才能还是心性，都远超于此。你心怀慈悲，乃是仁义之见。若为暴君所使，是天下之祸；若从王道所向，天下可安。只是不知，将军心中是以清明气节为重，还是以黎民苍生为重？只希望天下再无烽烟，有朝一日能够重归一统。将军，朝中回信跟上次一样，说是若加官失守，便要将叶家满门抄斩。这是高祖赐予叶家的玉佩，也代表叶氏家督之位代代相传。今天，爹把它交到你的手里，记住，宁死不降，从容就义。
若不是你早会从影，锋芒实在无法敛藏。爹真希望你，就像你大哥一样，在家里吃吃喝喝，做个凡夫俗子，了此一生，多好。何必非要做什么少年英雄呢？爹，大哥能做富贵闲人，那是他的福分。我现在既担了家督的名义，那么叶家的事，我便会扛在肩上。大圣之事，天下之事亦是如此。君子当仁不让，我绝对不会吝惜自己。你呀，就知道逞英雄，还是受到的搓磨太少了。将军，进兵到城下了。叶青羽，难不成在你心中，自己的名节真的比万千将士的性命还要重？不要再说了。不知将军心中是以清明气节为重，还是以黎民苍生为重？加官失守，定将叶氏满门抄斩。若叶家只满足于安享君恩，任由这庸懦短视之人继续胡闹下去，天下百姓的生活只会更加困苦艰辛。我为加官守将，受朝廷俸禄，自当尽心竭力守住圣国江山。但从心底，只希望天下再无烽烟，有朝一日能够重归一统。孤要做的是一统天下，结束战祸。刘副将，在。开城门。是。投降。将军。父亲，对不起，青羽不忠不孝，但求对得起天下苍生。叶将军在加官驻守这么多年，没想到这住处竟这般寒肃。圣王生性多疑嗜杀，待收到军情，多半会株连你的家人。孤已经派人去圣都将你的家人接来，不日即可抵达景国。多谢陛下，叶某心里清楚。过去在叶家，陛下过得并不好。如今陛下没有杀他们，
就已经是以德报怨，仁至义尽了。叶青羽，姑救你家人，是因为姑不愿意见到你明珠暗头枉送性命，你明白吗？自今日起，叶青羽愿为陛下驱驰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叶将军，你愿意让姑做执剑之人，是姑之幸事。陛下，不知我二姐一切可好？姑怎么会知道？她数月前就已经离开了。二姐骄纵，以前都有得罪，还望陛下宽宥。一切惩罚，我愿替她承担。姑有些累了，你先回去休息吧。叶将军，请。叶惜乌，你到底去了何处？岳大叔，岳夫人，就劳烦你们照顾好她。姑娘放心，我们一直没有孩子，会把她当成亲生女儿对待。傅牙身世可怜，安全起见，还是给她改个名字吧。这孩子既然跟了你们，也该换个姓名，好好生活。哎，我们都是庄稼人，姑娘一看就知书达理，不如就由您来取吧。对，姑娘给取吧。那就叫月牙吧，春日在天涯的涯。月牙，好名字，这名字好。这孩子笑起来啊，眼睛啊还真像弯弯的月牙。傅牙，来，快去。傅牙，你喜欢这儿吗？喜欢。从今往后你就叫月牙了，岳父牙这个名字你只能记在心里，听明白了吗？若你来日想学法术，就拿着这封信去长泽山衡阳宗，记住哦，衡阳宗。衡阳宗，我记住了。希望有一日我们能再遇见。那我走了。姐姐，再见。加官，好啊！军情还未至，叶家一夜之间全家跑了个精光，以为这样我就会放过你们吗？来人，给姑派队骑兵，他们生是姑的狗，死了也得埋在姑的脚下。父王息怒，加官失守，当务之急是立刻派人前去收复城池，复我大圣疆土。你不用替他们讲情了，收复大圣疆土，如今叶孝北逃，叶青羽一降，满朝上下还有谁人可派啊？说起来，出兵那日你就百般阻拦，莫非你早知叶青羽有反意？父王息怒，如今澹台烬短短数月内任贤用能，省刑减负，治下海晏河清，当下时不宜与其继续作战。不要再说这些虚言废词，不愿出兵是嫌姑活得太久，碍了你登基吗？儿臣不敢，竭忠孝以事君，儿臣愿亲自领兵收复加官。准。儿臣临行前，
想求父王一件事。何事？冰常虽是叶家人，如今却是儿臣之妻。求父王饶过冰常性命。好吧，既然你如此重情重义，吾便饶他不死。谢父王，儿臣定岛峰饮血，不死不退。你总不和叶宵、叶青羽去景国，留在我们上都市上做奸细吧？叶家满门忠烈，真是笑话！不招人想，简直不耻！亏我以前还喝过他吃的粥，真是恶心！呸！呸！给我走！叶氏皇族，不配再做全职王子！今日是我来晚了，让你受了委屈，以后都不会了。可通过这件事，也让我实在不放心留你在圣都。殿下何出此言？什么叫留我在圣都？冰常如今已无家人可以依靠，殿下，你让我把话说完。父王已答应我，叶家之事不会牵连于你。可如今圣国已无大将，我已请缨出战了。殿下要上战场。冰常，战场凶险，军中艰苦，你一向柔弱。殿下，天下民意汹汹，陛下就算不处置我，冰常身为叶家人，恐怕也难逃一劫。冰常死不足惜，可我怕我走了之后，殿下身边再无提己之人照顾。即便是死，我也想死在殿下身边。殿下，派我离开吧，我不想一个人留在圣都。好，战场情形莫测，但我一定会保护好你的。与叶将军在京中饮茶的情形犹在眼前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真是世事无常。两国交战，受苦的还是黎民百姓。若有得选，我宁愿……小师叔，你本是方外之人，这种两国争霸的俗事，你大可置身事外。不如你回不照山吧。两国纷争是俗事。可情谊不是。你要策马疆场，用性命冒险，我便没有不去的道理。否则，回去师兄弟们问起来，我可没脸。再说，俗世间的历练，本就是一场修行。之前听他们说逍遥宗的宗训是多管闲事，我还一笑置之。如今看来啊，这是真的。撤！撤！撤！萧凛竟然亲自来了，看来你的投降着实是刺激到圣王了。不过，孤倒是很期待与萧凛再次见面。过去在圣国，他是高高在上的六殿下，而孤只是一个受他照拂的质子。若按世人所说，他也算是孤的恩人了。六殿下仁厚，所到之处，皆有恩义。所到之处，皆有恩义，的确是他的为人。可惜，恐怕孤要做那个忘恩负义之人了。这畜生，整日只知吃喝瞌睡。若是想凭他们就拿下圣国，恐怕还得耗上些时日。天然，你再去替孤找找看，看看哪里还有更厉害的妖兽。这方圆百里内有名有姓的妖兽都被你收了，还是什么呀？
加官离漠河不远，传闻漠河自古便是一条凶河，难保水中没有妖怪。你去替姑找找看。漠河深处，当真沉睡着一只万年大妖。立刻召集国中术士，前往漠河。我跟你说啊，若不是叶小将军弃城投降，朝中无人可用，又怎么会轮到宣城王亲自带兵呢？听说宣城王青羽一向最是赤胆忠心，怎么会突然投降？还有今天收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嗨，这景国国君以前是质子，圣王不就是见不得这质子，现在都快骑到他头上来了吗？这才要打仗，叶老将军重伤，叶小将军投降，圣国国运尽了呀。若不是圣王立令之婚，咱们怎么会过这种苦日子？哎，管他呢，皇帝姓上跟咱们有什么关系？景国也没什么不好。哎，听说他们军队驻扎在漠河，对战俘流民都很优待呢。二位兄台，劳烦问一下，你们所说的景国军队具体驻扎在哪里啊？连着几日昼夜行军，到了这漠河边上，总算能停歇一夜了。哼，怎么愁眉苦脸的？有什么不对吗？方才斥候来报，有景国军队的急行军已至漠河北岸。我们这才刚站稳脚跟，难不成就要开战了？蹊跷的就是这里，明明景国的军队已经到了，却一直没有任何动静。不过，我军连日交兵收复失地，如今人疲马倦，也实在不宜立刻开战。不妙，恐怕他另有所图啊！另有所图？嗯，怎么讲？不知道，但好像是堪比当年不照山形成的大事。诸位远道而来，辛苦了，先准备起来吧。今日之事不容有失。是。我还有巡视的任务，烦请叶将军带他们回营吧。走吧。此事万分凶险，待阵法开启之时，还望诸位对方才那位姑娘照拂一二。是。青羽，好久不见。二姐，我已盘出圣国，无颜见你。一路走来，我都有听说。我相信你，你一定有自己的苦衷。可这段时间你究竟去哪儿了？哎，我的事说来话长。我方才看到军营里有不少术士，他们是来做什么的？不会是澹台烬又琢磨出什么旁门左道的法子了吧？被你说中了。景王让翩然帮他唤醒沉睡在漠河水底的一只大妖，招入麾下。军中已经在准备祭河仪式了。这么说，翩然也在他麾下。澹台烬一旦成功，后果不堪设想，得想个办法。二姐，祭河仪式什么时候开始？明日日出。殿下，殿下，怎么样？可有消息？漠河河底沉睡着一只上古的大妖。澹台烬已亲自带兵出发，前往漠河。看那架势是要行祭河之礼，唤醒妖兽。上古大妖啊！
绝不能让谭太监收服他。乔师叔，我们不能坐以待毙，要设法破去他的阵法。现在这个形势，兵马是派不上用场了，反而会打草惊蛇，只能你与我前行而入，速战速决了。我们走。殿下，我杯子还没放呢。已经后半夜了，殿下是要去哪？为何人也不带，还行色匆匆？陛下，我们从南境找来一些懂阵法的宰修，一定能成功布阵。陛下，我已设下法阵，日出之时，河水必分，踏水而下，便能见到那妖兽。好。时机已到，开！奇怪，这娇身上全无妖气，周身却萦绕着一股怨气。长此以往，必会被这怨气所吞噬，变成一条魔蛟。如此岂不是更好？那是什么？破河蚌壳子，开始吧。万法焚天，混元化虚，战！天然，
谭台烬，他去寻找叶希雾的手下汇报，至今未找到二小姐。继续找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没想到吧，又被我给撞了。上次你不辞而别，现在回来，竟是要和我作对。不这样，怎么让你对我刻骨铭心啊？好啊，抓住他！二小姐，你没事吧？二小姐，你好生勇猛啊！庞博士，陛下，我去解决他们。慢着。小李，真是许久未见。谭台烬，收手吧。驱使赤翼军肆意妄为，乃有违天道之举。有违天道又如何？况且何为天道？我物尽其用，何错之有？萧凌，你大婚之日，我召来血鸭恭贺大喜，你可还喜欢？小魔神，怎么样？为何要这么做？只不过我想报复的人，碰巧在那日都聚齐了而已。搅了你的人生大事，就当是我欠你的。萧凌，念在过去你对我多有照顾，今日我不想与你为难。你现在离开，我可以放你一条生路。怎么，你怕了？萧凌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从小就在暗地里学你待人接物。可惜你学的并不像。没错，你我本就有着天壤之别，但是却有一处是相似的。你知道是什么吗？谭台烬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你尊贵人善，但是你的兄弟却并不喜欢你，想要取你而代之。而我卑微凉薄，我的兄弟也想置我于死地。多浪费啊！啊！我有时候就在想，若是没有这些贤人，或许能够拥有同一个姓氏的，便是你和我了。可惜啊，命中注定，你我只能是敌人。你说的没错，所以我今日一定要阻止你。那就来吧，全杀了！阵法已经修补好了，继续。我们中计了，他刚才是在拖延时间。
尽唤西洋教。这蛟龙在此沉睡万年，是在不断经历着一种名为般若浮生的梦境。哎呀，所谓般若浮生，就是通过梦境回到过去的记忆当中，把所有的悲喜重新经历一遍，然后不断循环，令人不能自拔。所以这1万年，他一直在梦里活着。他的眼睛是怎么了？一念成神，一念成魔，这可能就是长期沉睡的缘由。这蛟龙被强行搅扰了沉眠，触发了渡劫的时机。成魔还是成神，就在此刻了。妖娇在影响他？难道妖娇要蛊惑他入魔？难道这才是500年后人间炼狱的起点？怎样才能阻止他成魔？想要阻止，只有进入他的梦境中，将他唤醒。那就试试。叶行武，二小姐。你进去那么快干什么呀？我话还没有说完呢。怎么也进去了？哎，一旦进入般若浮生的梦境，就会失去自己的记忆，变成虾鸟鱼虫、石头棒槌都说不准，生死难料啊！我就阻止他们进。陛下就这么进去了，会不会有危险？你别犯傻，陛下生死有命，犯不着你我为他赴汤蹈火。姑娘通透，说的甚是。
咱们以和为贵，以和为贵啊。不过这儿确实不能再进人了，一个一个跟下饺子似的，幻境要撑不住了。陛下现在进了般若浮生，你我动起手来就是投鼠忌器。老实待着吧。你们3个对1个，一定要赢了谭太进啊！无生无灭，无染无尽。今令尔等便立生死爱憎，入我梦中，得生般若，故曰般若浮生。若我勤加修行，有朝一日能飞升成仙，是不是也能跟随战神左右，与他一同抵挡魔君，守护山川江河？
阿九。阿九，你又跑到哪里去了？方才找不到你，父王担心的很。阿兄，我才出来了一小会儿。你这几日啊，要乖乖待在家里，不许出门。外面是莫二军厮杀的正气，等过了这段时间啊，阿兄再带你出门透气。漠河就这么一点点大，闷都闷死了。阿兄，好了好了，哎。父王和我每日陪着你，哪里就能闷死你了？哎呀，外面这仗打了好几日了，魔军还没有跨过漠河吗？是啊，父王。听闻这次是战神明夜率兵苦战，死守漠河一线，到今日是第8日，寸步未退。原来他叫明夜呀！哦，啊，这个年轻人呐，我听说过。他本来是东海的一条蛟龙，倾心苦修多年，一朝拔擢战神，力抗魔军。同为水族，我们蚌族面上也有光啊，与有荣焉。爹爹，人家是东海蛟龙，咱们是河蚌，怎么就与有荣焉了？一把年纪了还要蹭人家便宜，你害不害臊？羞不羞？你还好意思说呢你？人家蛟龙明夜有仙髓，你也有仙髓对吧？可现在别人是战神，你呢？天天赖在爹爹哥哥身边混日子。我告诉你啊，现在外边很乱啊，正宜闭门修炼。你呢？你今日打坐打了几个时辰？好啦，我这就去打坐。你说这丫头最近是怎么了？神出鬼没的，在家里也是魂不守舍。她到底出去干什么去了？这几日外头不是在打仗吗？一个没看住啊，阿九就溜出去看热闹了。看热闹？哼，依我看，他是去看打仗的人吧。哎呀，真是女大不中留啊！按理说，待他修成仙果，我舍下这张老脸也不是不可以去替他提亲试试。我们蚌族啊，世代守己，从不犯人，积攒了1000年阴德，才生出了这么一个天生仙髓的小蚌精啊！哎，只是这丫头太不用功，不知道猴年马月才能够飞升啊！父王，阿九年纪还小，贪玩些也无妨。人言福兮祸所伏，如今呢，魔神临世，4州3界的前途未卜，阿九呢，就还是在这漠河水中，方能安度春秋啊。你说的也对，平安才是福啊！你去通传漠河众水族，这几日一定要闭门自守，万万不可介入外面的战事。是。魔神临世不足3月，4州3界已沦陷过半，正是战事相持的紧要关头。若有疏忽，一步退则步步退。天昊战神陨落前，将东州托付给我来守护，我不能辜负他，漠河绝不能失守。林业哥哥，我父亲不仅将东州托付给你了，
也将我托付给你了呀。你若是有个三长两短，那我该怎么办呢？天欢，多谢你替我疗伤，我先出去走走。繁星时，抬眸间，忽然月上缺。红尘时，花三千，大雪零落的眼。侧影时，随云时，怀抱一只蝴蝶。不得时着水里，把回忆洗一遍，从此不相见。我见过软语开过的花，也算到说梦话。情丝盘踞，却已随无爱，已保有无尽的后怕。经历万千时光走马，独行过一瞬悲哀呀。此去了满身崖与孤